在明星挑战类真人秀极限挑战中，孙红雷毫不愧疚地自称阎王，此举也引来了黄渤无情吐槽。黄渤首当其冲在微博晒出自己年轻时的旧照，写道：说发就发，那个年少轻狂，帅过摔过，所以成长坚实，青春现在进行时中。年轻时候的黄渤稚气未退，容貌青涩，颇有点小鲜肉的模样。随后不久，孙红雷在微博晒出自己儿时的萌照，叫板黄渤，望与其的颜值一较高下。年轻时候的孙红雷依稀能看到现在的影子，只是年少的他多了几分稚气，少了几分明星相。他写道：年少轻狂的我千万别让黄渤看见，怕他心生自卑，心里默默的念小渤站起来，大家和我一起念小渤。语气中带有明显的调侃意味。黄渤也不甘示弱的回呛道：多精神的孩子，那时候眼睁不小看样后来光顾着长脸了。夜色的新闻中心上海报道。